在我的人生中，幸运真的几乎没有眷顾过我。四次电视剧，二十广告面试都被拒绝。到最后的时间，这个小酒，这个交情钱，要做到。我真的喜欢梦想这个词，我的梦想就像星星在为我搭建一个城堡。我现在站在那个城堡上，不断地接近着那颗星星。我已经不再是那个只敢做梦的小男孩了。你让我飞上天了，很美。